这是啥情况啊？怎么我才走了半天，三秃子就把帖子给杀了？东梁，你先别激动，这事儿比较棘手，支队长正准备跟上级汇报呢。我不是激动，我是担心菊小四他们。是啊，出了这件事，我看他状态好像不太好。东梁担心的有道理，老李，抓紧做好独立小队和菊小四的思想工作，别让他们有压力。好。 师哥，你没事吧？我能有啥事儿啊？我找支队长聊点事儿。哎，你先甭找他了，我有几句话想跟你聊聊，去我那儿坐坐。行，走。 师哥，喝水。哎，老梅，你先出去一下，我跟你师哥单独聊两句。啊？我在这儿，你俩还有什么事不能说的吗？干啥呀？你还怕我们俩掐起来啊？啊？不是，我能怕你俩掐起来吗？那你俩好好说话。不许掐架啊！行，放心吧。想聊啥？现在就咱俩人，你跟我说句实话。你在日本人那干的好好的，干嘛非得投靠八路军四支队？咋了？怀疑我？没有，没有，没有。 你别误会，我没怀疑你，就算是怀疑你也轮不着我。我就是觉得吧，这人呢，无论做什么事儿都有他自己的原因。你的这个原因是啥呀？怀疑就怀疑，没事儿，直说。我这个当过土匪、当过汉奸的人，突然投奔了你们八路，甭说是你，换做旁人也会觉得不正常，更何况。 更何况秃子还杀了你们的人。行，那你要非说我怀疑你，那我就怀疑你了，请你打消我的疑虑，行吗？我当土匪之前的事儿，师妹都跟你说过吧？是，他跟我说过一些。那时候年轻气盛，一步错，步步错。 可这天底下，倒腾不到后悔药。你知道我这辈子最大的念想是啥？我知道，娶腊梅。哼，你小子他娘的看得还挺明白。对，娶腊梅。可我还有个念想。啥？我那个念想。 就是想跟师傅好好学。
明天呢，我就要跟腊梅成亲了啊，你得来喝这喜酒吧。是这样，是这么个事儿啊。你看呢，我叫你来呢，我还是想跟你聊聊啊。你要有什么心里不痛快的地儿，你就跟我说啊。现在就是咱俩给说透了，你别明儿婚礼上给我闹事儿去，这让人看见了都不好看。没事，放心，这坎儿我过得去，只要腊梅高兴，我咋的都行。恭喜你，真的，真的，那一言为定，一言为定。希望从今天开始，咱俩能成为真正的好战友。もしもし。はい。浜野大佐はお休み中です。はい。はい。大佐、師団からお電話です。水部武彦大佐が三日後に大安に到着するので、引き継ぎの準備をしろと。水部武彦、あのピッコか。そうです。泣きっ面に蜂だ。やつが大安に来たら。我らはどうなる？師団はこう言っています。大佐と自分、イボシはすぐにジーナンに戻り、兵団部隊に編入せよと。Damn it!
大佐，你这是要干啥呀？大佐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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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大佐！ただのビッグが、保安隊を引き入れるか。 すみませんでした。イボシ君、すぐに新しいものを探せ。はい。郭明，是，你们来了。哎，秃子咋样？他一直不吃不喝的，从昨天到现在了，就这么一直躺着。不吃不喝？对，他说你既然不愿意救他，他宁愿把自己给饿死。 这王八蛋！秃子，秃子，我跟你说，你的事儿啊，冯支队长已经向上级请示了，估计有火。现在你该吃吃，该喝喝，啊，有点爷们样，听见没有？秃子，咋不理我呢？他昨天一夜没睡，跟我说了一宿的话，估计是困了。 鉴于二位新人的父母都已经不在了，长兄如父，就请二位兄长代表双方父母接受你们的三鞠躬。一鞠躬。
太安城方琼来电，毕业高管姬日凌晨突然带兵出城，血洗了顾庄、荣庄两个村落，现要带兵破网沙庄和小店，以此展开血腥大屠杀。 大家，马上回指挥部。董亮，支队长，你别说了，我跟腊梅回去收拾一下，马上去指挥部找你们。好，走。这叫什么事儿啊？这是。 顾庄和荣庄离得比较近，小店和沙庄呢在这边，从沙庄到荣庄呢有30公里，我们要赶到沙庄去呢有40公里，时间上来算肯定是来不及了。日军这次扫荡，大量屠杀平民，非常反常，肯定是冲咱们来的。说的没错，你也在楼的阵吃了亏，以我对他的了解，不会善罢甘休的，肯定啊会引咱们出现。那就跟他们干。 当时要不是考虑到那批枪支还有无令涛，我跟老鲁他们，我们在娄德镇早就想收拾他们了。滨野这人啊，心狠手辣，好战，还有野心，为达到自己的目的，啥事儿都干得出来。矶谷连接已经南下了，留守在泰安城的鬼子，我估计也不多了。所以，不管滨野高管是要屠杀百姓，还是要引咱们出去，我觉得这都是一个消灭他们的好时机。老鲁说的对。 既然他在找咱们，咱们就主动送上门去。老杨、老李、老陈，马上集合3个中队，我亲自带队赶到沙庄一带解救百姓，彻底消灭滨野中队。是。我这心里怎么不踏实呢？为啥？你担心东山哥他们？我不是担心他们，咱们这次派出了3个中队，他们应该没什么太大问题。那是为啥呀？你捞不着去，羡慕了？也不是，我就觉得吧，这个事儿有些蹊跷。矶谷连界已经南下了，泰安城里本来就没有多少鬼子，你说滨野非要在这个时候挑衅咱们四支队，他这是…… 要自己作死，啊！他作的死还少吗？我现在就希望东善哥他们能一举把这个滨野除掉。唉，希望吧。他手上沾满了鲜血，是该还账了。师妹，师妹，哟，老七、老八，你们咋过来了？啊？怎么不欢迎啊？没有，没有啊，绝对欢迎。 你们是腊梅的师哥，那也是我的大舅哥。我敢不欢迎吗？啊！快坐吧。来来来，坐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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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来，啊，对对对。七哥、八哥，你们两个怎么没跟着部队一块儿走啊？钱队长，让我们俩留下来协助警卫班。啊！真是太久没看见你们两个了，这次你们俩能来参加我跟东梁的婚礼。 我特别高兴。是啊，我们俩赶过来参加你们的婚礼，也高兴得很呢。最近我们俩一直忙着跟陈队长的2中队在山营那边打游击呢。是吗？
那你俩的枪法应该不错吧？可以啊！前两天我给你八哥两人配合照，我还打扫好几个鬼子呢。什么？你打的鬼子？那都是我打的鬼子，行不行？好，算你打的，算你打的。你们俩呀，啊，行行行，喝水，喝水啊！要是我爹还活着，看着咱们这样，他得多高兴啊！师妹，我们一直。 都还没有时间去吃奉献祭奠。等过两天，咱们一块儿，顺便也把我跟东梁结婚的消息告诉他老人家，让他也高兴高兴。嗯嗯，过两天咱们一块儿去，啊。嗯。哎，我说你们俩好不容易来一趟，要不然咱喝点啊？啊，我们倒是想喝，可还得去指挥部院里之前呢。 是啊，刚才在婚礼上，捞不着跟你们打招呼，我们俩就抻点空啊，向你俩祝贺祝贺。嗯，你们俩也麻利点，赶紧把事儿办了，我们俩还等着当舅舅呢。哎，八哥，你这怎么说话呢？两位大舅哥啊，借你们吉言，这事儿我肯定抓紧。好，好，不客气。哎，二位，既然咱不能喝酒，一起吃顿饭，吃完饭咱一块儿去指挥部院里执勤。好，这个好。 都是什么好吃的？有的是，馒头、火烧、煎饼，还有猪头肉。哎，猪头肉，这个好。哎，这个好。你们等着，我给你们拿去。哎，好好好。哎，师妹，啊，加两根葱了。知道了。等会儿啊，咱们去庄外巡逻溜溜去。一下走了三个中队，我要是兵野啊，一定来偷袭。四爷，哎。 跟你说多少回了，别叫四爷，叫队长。这叫习惯了，一时改不了口。队长，你说这兵野他真的会来偷袭咱们驻地啊？不怕一万，就怕万一啊！你知道四支队为什么一直扎在王店村吗？为啥？为啥？啊，你看啊，我这前前后后可都看过了。王店村呢，藏在深山里边，地形比咱们半鸠山还复杂呢。这进村啊，连条像样的宽道都没有。 别说日本人了，就算隔壁村的人来，没人带路，那都迷惑。也是啊，人家冯支队长把咱们留下来驻守，说明人家信得过咱们。嗯，这又赶上秃子出了这事儿，所以啊，咱们可千万打起精神来，不能再给人家作乱了。对对对对，咱这次得好好表现表现。嗯嗯，猴子，哎。 巡逻你就别跟着去了，你陪着郭兵一起看着秃子吧。行，那你们注意安全啊！我走，四爷。叫队长。是，队长。走吧。郭兵哥。啊。 没事没事，你睡，我看秃爷。秃爷，秃爷，还睡呢？这秃爷不会出什么事儿了吧？我说你就别瞎操心了，你把你自己事情管好，他死不了。郭明哥，你这话什么意思啊？ 人秃爷好歹跟咱是多少年的兄弟，都这份上了，我关心关心他有错吗？我不是那个意思，刚才他还打呼呢，不信你们他们俩。秃爷心真大，要我我睡不着。所以说嘛，你就甭瞎操心了，他要是饿了扛不住，他自然就搭理我们了。行吧，那我先去村口站岗了啊，走了哥。
糟了，怎么了？那条路啊，直通王店村，很少有人知道这条路。啊，你怀疑鬼子去了王店村？那条路啊，直通王店村，没别的村可通啊。王店村地势非常隐蔽，如果没有认路的人带路的话，救火很难走进去。那不成咱们队伍里出了奸细？这可不好说啊，我怕一万就怕万一。林旭，哎，赶紧通知老陈和老鲁的中队，咱马上回去。好。班长，支队长咋咳嗽的这么厉害？是啊，听着都让人心疼。哎，我听着也难受啊，这不正让卫生队给熬草药的吗？王班长，吃了吗？没呢。哎，那正好吃点这个。哎，你们小两口不在院子里洞房花烛夜，跑指挥部来干啥？来，王班长，这里边是馒头、煎饼，还有火烧。本来是打算酒席上吃的，紧急情况大伙儿也没吃成，给战士们分分吧。好，谢谢你们。哎，别客气。来，这儿还有糊涂。什么糊涂？一看王班长就不是我们台湾本地人。我们这儿啊，管棒子面叫糊涂。哦，原来你们把这玉米粥叫糊涂啊？是啊，这名字真有趣啊。哎，小博山跟我说啊，他们那块管这个东西叫黏住。你们这山东方言真有意思啊！来来来，多吃点啊！多吃点。队长，啊，听你们聊得挺开心，我也出来凑凑热闹。聊什么呢？又是糊涂又是黏住的。跟他们聊山东方言呢。来来来，你们也坐。坐吧，大家都坐。哎，来坐。支队长，您这病到底是咋得的呀？你这么长时间好不了啊？那么想知道啊？是啊，我听说您是因为中枪才得的这病，是真的吗？是，我这浑身啊都是伤，多年前在长征路上和敌人作战，被子弹打中了肺部，当时医疗条件不好，错过了最佳手术时间，那枚弹头啊现在还留在肺里，这几天可能凉着了，他又不老实了。啊，弹头留在肺里了，真的吗？真的。那这么些年你是怎么熬过来的？身体熬不住了，就靠意志力呗。我15岁参加革命，这么多年来什么大风大浪都经历过了，还怕他一枚小小的弹头吗？来，支队长，喝碗糊涂。好。勺呢？猴子，哎，辛苦了，兄弟们，没啥事儿吧？啊，回四爷，那个今天四什么爷？四爷，跟你说多少回了，叫队长。啊，回队长，今天没什么事儿，没事儿就行。今天天冷，让弟兄们多穿点啊。啊，行，哎，谢队长。谢什么谢？那个，对了，秃子还不吃东西？秃爷今天。没吃，行吧，那你们在这儿盯着吧，我和棒子去看看秃爷。啊啊，行，好，注意安全啊，队长。好。哎，啊，你们发现没有？自从咱们加入了八路，四爷，呸，队长，越来越和善了，都知道关心咱们了。是啊，简直像变了个人一样。哎。嘀咕啥呢？不好这个、啊，没啥没啥。看来咱们土八路是投对了。哈，对是对，就是咱秃爷这一块儿有点儿。哎，杀人偿命，欠债还钱，这都怪秃爷，他太冲动了。也对，都怪他太急。都别站在这儿了，站岗去吧。哎，好好好，好好站岗啊。哎。武道君、
私はここから攻撃を開始する。君は部隊と右翼から村に侵入し、八路司令部の中にいる墳長を抹殺しろ。はい。おい、你怎么还关上了呢？郭兵，郭兵，他们几个干啥呢？人哪去了？郭兵，别喊了，手砸开。能治疗肺病吗？麻黄有发汗驱寒、宣肺平喘、利水消肿的功效。咱们现在药品缺乏，只能先靠麻黄给支队长缓解一下。我记得之前日本人给杨东良注射的那种毒品，不就叫做去氧麻黄素吗？不会也是从麻黄里面提取的吧？对，是从麻黄里提取的一种生物碱。这麻黄还真神奇，既能救人，也能害人。这麻黄啊，就像枪里的子弹一样，看是在谁手里。在好人手里是能保护人，在坏人手里啊，就只能害人。所以这些日本人就是从我们这味传统的草药里提取了麻黄碱，发明了去氧麻黄素。唉，不知道这以后啊还会害死多少人。唉，太可恨了。
去！七哥，带支队长撤！支队长，我们快撤！走！谁跟你有问题？八哥。